家好，我是小店。有网友私信小店，就说现在买空调买哪个品牌的好？是买定频的还是变频的合适啊？今天小店就以13年的家电维修经验来帮大家解答一下这个问题。现在空调国内的话，空调还是董小姐的啊，董小姐的空调好一些。如果定频与变频的话，小店一般会建议大家购买这一个全直流变频，它会更省电，而且主要是它的噪音会更小啊。因为现在已经是2022年了，再来谈这一个定频与变频呢，时间晚了一点啊。小店这边是农村，农田改造的话，也就是3年前的事情。那个时候农村的电压不是很稳定，如果你们家是用定频空调的话，很有可能别人家的房间温度已经很凉快了，在吃冰西瓜看电视了，你们家的空调还没启动，这是有可能的啊。首先我们要知道定频空调与变频空调的工作原理，我们才会知道它哪一个更加的省电。定频空调它所采用的压缩机，它是使用225的电压，额定是50赫兹的频率，它是始终不会改变的啊。就是说你设定一个温度，房间的温度高于这个温度，它内机就会给外机供电，外机就会工作，使房间内的温度降下来。温度达到你所设定的温度的时候，内机就会切断外机电源，让外机不再工作。变频空调的话，它外机采用了一块变频板，它的压缩机的频率它是会变化的，就是变频的意思嘛。它最高可以达到130赫兹左右工作。变频空调想要省电的话，就必须要使房间温度达到了你所设定的温度以后，它才会省电啊。这个是不会改变的。一个房间温度，就是说正常安装环境，正常工作面积的话，像定频空调与变频空调同等批数的话，大概这个时间大概会需要4到5个小时左右。在这个4到5个小时之内，其实变频空调可能会比定频空调会更加费电一点啊，因为它的赫兹是定频空调的1倍多，130赫兹嘛，它那边才50赫兹，这个会更加的费电一点啊。但是有一点不可以否认，就是变频空调的舒适度要比定频空调要好很多啊。然后这个空调价格的话，当定频空调如果售价在2600、2700左右的时候，变频空调可能会要达到3200、3300左右，这是因为它的外机设计不一样，它多了一块外机板嘛。然后这个后期维修方面，因为小天发过视频，那种格力的E6啊、H5啊，那一般都是外机板所损坏，因为外机装在外面，日晒雨淋，它又是一个电气元件，难免会出现一些故障，这个是没得改的啊。就像这一台格力的变频空调，它的这一个最大输入功率是1510瓦，对吧？这个包含制热了。就是说我们看这一个制冷功率还有制热功率，它都不会变化的啊。它的制冷功率在160瓦到1290瓦之间，这个制热功率的话在150瓦到1510瓦之间，制热比制冷要更加的耗电啊。但是如果是这一种分体热泵型，也就是定频空调的话，那么它的这一个制冷与制热，它的功率都是一成不变的，看到没有？它是712瓦与768瓦，它这个是一成不变的啊。下面的这个最大输入功率，它是包含了它那一个制热的时候加热丝工作的功率。也就是说，当我们的空调感知到房间的温度低于你所设定温度的时候，变频空调它会以全马力去运行。定频空调的话，它也是以全马力运行，但是变频空调如果想要省电，我之前已经说了，就必须要达到你房间所设定的温度以后，它才可能会省电啊。我们再谈一下它的价格方面，定频与变频差了600-700块钱，它后期的维修，定频空调的话，照小天的经验，就是说安装环境不是特别恶劣的情况下，真的搞个10-20年一点问题都没有啊。它的维修价格的话，换电容是最常见的一个维修故障，也就几十块钱，最多100块钱。如果是内基板坏了的话，我们也可以不需要配原装的内基板，我们去改一块万能板，也就100多块钱解决问题。但是变频板那就不一样了，变频板有粉丝寄给小天来维修就知道，我一般给他们报价是不超过200块钱，一般是150块钱左右，给他们修好的啊。然后这个电费的话，600-700块钱，大家可以自己去算一下啊。600-700块钱，如果像小天在湖南这一边，一年空调的话，也就工作那么3个月的时间，你们去想一想，你要工作多长的时间才能够省下这600-700块钱的电费？
所以小天亲朋好友去买空调的话，除非那种特别有钱的亲戚啊，有权，对舒适性比较高的话，我一般会推荐他们买变频空调，不然的话就是定频空调。但是定频空调呢，对环境温度比较敏感的人，他可能会有一种忽冷忽热的感觉，这个舒适性跟变频空调是没得比的啊。所以这个就买空调就因人而异，如果家庭预算可以的话，对舒适性要求比较高的话，小天还是推荐大家买这一个变频空调。反之的话就买定频空调，是一样的，可能会要更加经济一点啊。最后大家去买空调的时候啊，像这个也是格力的35的啊，然后看起来它外机的重量有28.5千克，对吧？它这个是1级能效的，同样的3级能效的也有，3级能效这个也是35的，也是格力的啊，但是它的外机重量就只有23.5千克，足足少了10斤，也就是说一个总共才几十斤的东西，它少了10斤的分量啊。像这种的话，我们一般会推荐外机重一点的，不会比外机轻的要差到哪里去啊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跟大家介绍到这里了，喜欢我的视频帮忙关注、点赞、加转发，谢谢。